至11月份，在巴生地区已有2142宗古铜热症疫情案例。此际巴生知会与巴生市议会携手合作，在圣淘沙附近的地区来个大扫除。一直有新的那些古铜热症病人一直进医院进出医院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需要有一个团体跟我们一起合作来清理这里的垃圾咯。我知道你们是一个蛮有影响力的团体啦，所以希望可以借此把这个信息带给大众。为了能够让效率更快的话，我们采一个方案，就从外面收回来里面做。当天共聚集了大约80位慈济志工与当地居民，大家都希望有个干净安全的家园。打扫过程，志工还贴心地送上茶水，让大家更有精力工作。经过三小时的努力，原本垃圾遍地的环境干净了，也让人安心了。主要是还是要灌输跟传输我们的一些环境意识给当地的居民，主要是和带动附近的居民一起做，这才是最根本解决这一区环境的卫生的问题。维护环境卫生需要每一个人的配合，只要没有异蚊的繁殖地，就不用担心古铜热症疫情的扩散。带新闻侦查美志工林翔杰马来西亚巴生报道。